嘿，大家伙儿早喽！5月13号星期六，周末了啊！今天是最后一个训练日，还有1分40秒不大，就要开始第一组。今天是6个3分钟，马拉松配速，不冲得太猛。今天回评论啊，你看做了准备。我还是先训练，训练完以后咱们慢跑的时候聊天。看来第一组要在上坡中跑了，还有1分钟，行，那一会儿聊，加油干！今天有点顶啊，今天跑得快，为什么呢？因为这是我换回用 Stride 官方的 APP 跑训练的第一次，用它的指示，功率的百分比设高了，他给我的要求，又不想让它总响，心率都跑到比赛心率往上了，都跑到179了，刚才。但是最后一天也有关系，练了3天了，所以每个人每个时间段的状态都不一样。而且我这个3分钟是间隔一分半的，心率最多也就降到160，最多就要下一组了，这组应该都到不了160了，还有5秒，走。最后冲刺应该上坡了，加油！开始上坡。结束。最后一组居然不是今天最快的一组，是跑了860米，今天最快组跑了870米。
起得太猛了，正好赶上最后这坡，这坡挺陡的，所以大家老问为什么我到这儿就折返。那边不光是有坡，而且就跑到公园外头了，没有这条路路况好。抓紧回啊！如果没电了，就片尾再继续。我估计还能录5分钟不到。昨天有小伙伴说，就我说只争朝夕或者往快的冲一些，是片面了，那肯定是片面了，因为我就一个人呀。就是大家发表观点都是好的和对的，没有人的想法是天生就是错的。就是说，听得多了，才能选出适合自己的那一款，对吧？你看，所有人都说要好好学习，要努力工作，那也有人认为这俩就是本身也是错的，所以没关系，大家也不用太紧张。如果您想跑出点成绩，其实我都没有想跑成绩。我一开始努力跑速度的根本原因就是我想跑的了不起一些，跑的高兴一些。就我一去跑，哎，我挺快，自己有自信心，自己有满足感，仅此而已。岔气儿怎么办？试过热身也没有用。我很少岔气儿。而且岔气儿这个事儿，其实到现在没有一个很科学的定论。不过我总结一些经验。第一就是为什么我总说比赛那天要早起早吃饭。我一般如果跑步距离吃饭在1个半小时以内，如果我要跑稍微快一点，就很大几率会岔气儿。因为你胃里有东西，然后但是呢又没有排到你的肠子里，让你肠子又是空的，它就两头顶，对吧？热身其实很重要，而且很多比赛大家认为的热身要比站在那儿抻一抻蹦一蹦强度要大才行。一般马拉松比赛你要想出好成绩，慢跑1-2公里，然后做几组高抬腿或者冲刺个1-2百米。我戴的这个心率带总跟手表断，用 ANT 加协议，我也遇到这个情况，蓝牙就特别好。ANT 加无论是佳明还是高驰都有这情况，所以你们观察我最近把心率带和 ANT 加的手表戴在了同一个胳膊上，离得近一些。我觉得是本身这个协议的问题，因为刚有这个协议的时候，我们周围没有这么多这个频率的设备，电子设备，其实就是2G 的 WiFi。还有蓝牙，还有微波炉，这些它都是差不多这个频段，都会干扰。我记得2015年、16年参加比赛的时候，在等候区一开手表，好多心率带，发现好多心率带，因为 ANT 加是广播，而且它也会被蓝牙协议干扰。所以有条件用蓝牙连接还是用蓝牙连接，这个协议我觉得慢慢会消失的。初跑者心率高有没有事儿？这还是我那原理，您只要没有基础病，不是小朋友或者老年人就没事儿，因为你不可能把自己跑得爆缸，还没到那个不行呢，你腿就不行了。因为你想啊，那心脏从生下来就跳。为什么这个好多动物的心脏好吃啊？那肌肉紧实有弹性，因为它一直动啊。而你其他地方最近才开始动，它肯定是干不过心脏的，相信我。但是还是别冒进啊，因为你会有其他问题，比方说你把自己跑吐了，跑完以后难受2天，然后吸气吸深了，觉得肺里头痒痒，是不是？那没必要。自行车能不能代替跑步来打有氧基础？我觉得对普通人有难度，因为我骑过2年的车，
你没到那个专业的程度，自行车你调动不了那么大的力，就是出不了那么大的力。我骑自行车用功率计测，最多才193瓦，已经很全力以赴了。所以我觉得跳绳可以部分代替，但是只是短期内的。跑步动用的东西其实还是不一样，甚至快跑慢跑都不一样。20摄氏度的比赛有什么建议？平常的配速在437到420，好像是比赛按437跑，可不可以？20度前半程没什么感觉，到后边就有点难受，看您的耐力基础。您可以试试用430起跑，我的建议啊，因为气温跟体感温度也不一样。建议您看体感温度，体感温度如果在20度以下，可以按我的办法试试。超过20度就快乐完赛就好，没必要让自己跑得不舒服。而且您就算拼马拉松也没有奇迹，你肯定不如你好的天气的时候跑得好，所以它不会成为你 PB 或者是能保持很长时间的 PB。隐形眼镜和眼镜怎么看？为什么不戴墨镜？我戴隐形眼镜就是因为觉得戴眼镜不舒服，但是我只是在训练和比赛的时候戴，生活中不戴。隐形眼镜的品牌我也不挑，我现在就是这博士伦半年抛的，但是其实我都戴超过半年，因为我每天就戴这一会儿，有时候无所谓。波士顿那天是那副眼镜第7个月之后就扔了。AirPods 会不会进水坏？哎，我跟你们说 ，AirPods 这个耳机是我用过的最好的耳机，没有之一。那年在新加坡那么热，会汗如雨下也没事儿，下暴雨也戴着也没事儿，因为耳蜗里，当然我耳朵里不爱出汗，耳蜗里本来它就不爱出汗，而且下雨的话也有挡雨的一些小功能。我现在这是 AirPods Pro， 你们看我这个强度一点问题都没有，这是真的是我用过的所有电子设备里，我觉得满意度最高的几个之一吧。哎，5月13号星期六清晨6点39，训练结束啊，15公里，1小时04，平均功率225，平均配速4分17，平均心率158，步频200。但是今天的平均数还是没有用啊，因为今天跑课表。这个月主要是打基础，然后每4天一个周期的最后一天跑一个小强度，可大可小吧。今天这个按照打基础这个月来说就已经不小了，是6个3分钟，而且我把表设的区间设的有点高，我又不想让它老震，老提醒我慢了，所以就跟着它那个区间跑，基本上都是就很极限的速度了，就是我所说那个介于行与不行之间的那个情况。而且第4个训练日本身疲劳感其实不小，这4天又是70多公里。目标半马，那有氧跑多长合适？是不是跑太长不好？其实是这样，不管您是什么运动员，只要是田径运动员，你们看5公里、10公里，甚至100米、200米的运动员、400米的运动员，也要跑15公里以上的有氧强度。因为有氧耐力的基础本身就是时间加上一个中慢的速度，因为你本身强度低，你时间再短或者距离再短，其实就效果不明显。我建议就是，如果您想跑出成绩，无论您的目标是多大的长度，都在14-15公里以上吧，有氧的训练。10000米现在能跑46，怎么预测全马的成绩？这个不太好预测，实话实说。因为第一，我不了解您的情况，这就像很多小伙伴问有伤痛怎么办，这个我不太了解您的情况，我也没法直接说。我可以告诉您，我10000米跑到40分半的时候，我的全程马拉松只能跑3小时45。这每个人是不一样的，就是如果您只能跑10000米，你没有后边的
速度耐力，没有后边的有氧耐力，其实呢没有用。预测马拉松成绩，我觉得最靠谱的办法，也就是我分享的，比赛前1个月或者是3周，跑一个马拉松一模一样的30公里，按照那个跑下来的配速跟体感，如果你跑下来以后觉得还行，就是还能再坚持，那你比赛就按照那个配速跑。如果你跑下来觉得已经是极限，那就比赛减3到5秒的跑。30岁185斤，跑步现在还能跑到多少？510的配速好像没记住。我觉得185斤，我不知道您多高啊？您要是正常身材的话，正常身高的话，跑步的话有点沉，减到160来斤可能比较好吧。看还有没有啊？有什么我推荐的跑步的小配件？你看我现在什么都不带，连腰包都不带，因为现在很多的短裤都有比较不错的收纳，所以我也就没有什么其他的附件，我就一手一个表，然后一个心率带，鞋上面一个 Stride， 对，今天穿的是这双 Alpha Fly 第2代。最近流传的那个第3代那个照片，也不知道是真的假的啊。但是我倾向于上市的时候应该不长那样，它应该是原型或者是什么。行，这件背心挺舒服的，下个周期换一件。行，那这么着，今天是这4天的最后一天了，明天我休息了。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健康平安。最近有比赛的小伙伴，天气热起来了，注意安全，好吗？那这么着，加油干，咱们下个训练日见了。